长荣行情，基层不满年终不公，技术津贴遭到克扣等问题，在元旦发起集体请假，打乱航班。六号的时候，董事长找了员工面对面谈话，遭到员工痛批说只是来摸头的，并没有释出实质的善意。甚至呢，有消息传出说，长荣向母公司争取追回的盈余，只分给了帮忙行李上下机的这个装卸客，也被质疑说，难道是在分化员工吗？对此呢，长荣表示说，持续在跟员工沟通当中，也了解员工的诉求，将会尽快提出良好的方案。元旦假期，淘机行李盘柜乱成一团。长荣航勤的员工因为不满年终和薪资问题，集体请假，就怕春节再重演。长勤董事长六号陆续召开恳谈会，会中过程英党也曝光。跟长荣航空的反映说，代理价钱是不符合这个我的这个成本，他们也追补我们所代理的东西。但根据内部员工透露，恳谈会是各单位分开进行，甚至有消息传出，长勤向母公司追回的盈余只分给装卸客，因为疫情期间大多货。货运业务只有装卸客比较赚钱，这也被质疑是在分化员工。我们是协助一般货，变到后面是变我们在主导了。行李那边也有出，啊，出入境那边也有出，后面变的是我们这几个客去吃这些货机。但其实除了装卸客在上下行李之外，平常负责客舱清洁的清仓客也在货运量大时会来支援帮忙搬行李。如果追回的盈余只分给装卸客，恐怕会让清仓客员工觉得不公平。另外有平常负责空桥和飞机移动的移机客，听到消息也相当不满。由于他们的工作内容需要操作专业设备，一旦在春节期间集体请假，恐怕不是临时工能替代。你没有机场那张证照，你也不能开那些装备。其实没人上班，你找派遣。长荣航勤表示，持续跟员工沟通中，也会了解员工的诉求，尽快提出良好的方案。基层也派出代表，七号下午将与劳工局会面，希望能找出解方，避免走向春节集体请假的那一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